需要嘉宾吃出哪道菜式。他妈妈特别有名的菜叫平地一声雷，他会梆响一声。这段关系不一定还能维持。这个菜最像最像杨迪纵横综艺《羌族小煞星二代》，妈圈顶流真可爱，精致男孩天花板，与妈追星全靠咱。如果说你要是没猜对的话，一百张签名照好不好？您是在线上有什么号就是卖的。当我认真的品尝你的每一粒盐每一颗油的时候，我才发现我对你的爱还是不够的。妈妈，是你吗？我觉得不管采访的连结，就是我们最朴实也最真诚的初心。好了 ，BGM 收。